大家好，我是阿米，欢迎收看看跨境叫阿米的阿米秀，每天1分钟为你分析跨境电商最新消息。2月份 ，Shopify 发布了基于大语言模型的 AI 工具 Shopify Magic。该工具可以通过自动文本生成，获得撰写和编辑产品说明方面的帮助。此功能使用人工智能来获取商家提供的详细信息，例如产品标题和关键字，并为产品描述生成建议。它还可以提供建议，帮助商家重写现有描述中的选定文本。商家现在可以依靠 Shopify Magic 来帮助他们生成 Shopify Email 的主题行。Magic 将从电子邮件正文副本生成关键字，或者商家可以设置自己的关键字，例如宣布促销或推出新产品。Shopify Magic 将生成3个主题行以供使用，商家也可以调整输出以使其恰到好处，或者使用不同的音调，再试一次以获得新的结果。目前该功能还在体验阶段，仅对部分商家可用。商家可以使用 AI 工具根据提供的详细信息，在商店的模板编辑器中生成内容建议。目前此功能也只对部分商家开放。商店内容的基调是传达品牌个性的方式，它会影响顾客阅读内容时的感受。Shopify Magic 可以输出不同的语气，奠定品牌的基调。6月1日 Shopify 发布最新更新信息，使用 Shopify Magic 还可以在 Shopify 收件箱中创建即时答案，自动生成的即时回答建议，基于您的商店政策和对话历史记录。如果商店政策中没有足够的信息，或者没有足够的对话历史记录，那么建议的即时答案将基于商家收到的常见问题。1000加万人次阅读800加万字1000加多篇的智库洞察，400加7 500加小时400加万次播放的视频案例，国内外原创跨境案例解读，尽在跨境电商案例商机智库阿米跨境。